把大鹅扔进羊圈里会发生什么？非但没被炖，反倒成了管100只羊的带头大哥。内蒙古有只大鹅彻底火了，他不光不捣乱，还帮主人管起了100多只羊，每天领羊出去吃草，再带回家，来去10几公里的路，愣是没出过半点岔子。网友笑说，这只鹅算是活明白了，凭自己的本事站稳了脚跟。这鹅的主人是包头市达尔罕茂民安联合旗的李先生，他本来养了2只大鹅果果和福宝，初衷是看家护院，可这俩天生不对付，天天凑一起打架，闹得家里鸡犬不宁。李先生实在没辙，就把果果发配到羊圈喂养，想着既能分开他俩，也能给果果个去处。本是个无奈之举，没成想竟挖出了果果的隐藏技能。